教我如何不想他。作者刘半农。天上飘着些微云，地上吹着些微风，啊，微风吹动了我的头发，教我如何不想他。月光恋爱着海洋，海洋恋爱着月光，啊，这般密野似的银叶，教我如何不想它。水面落花慢慢流，水底鱼儿慢慢游，啊，燕子你说些什么话，教我如何不想它。枯树在冷风里摇，野火在暮色中烧，啊，西田还有些儿残霞，教我如何不想它。